今天吃牛粪，嘿，我是说鱼到底吃不吃牛粪？用牛粪打窝能上什么鱼？来，今天我给大家评测一下。找到野钓上什么鱼，咱们今天就做什么菜色啊？这一条视频是真油啊！今天来到了上次大爷说这里有草鱼的那条河的上游啊，来加点佐料给鱼做饭，我是认真的啊！很早以前就听一些老钓鱼人说这个牛粪啊，对钓草鱼很有奇效啊。今天我也是第一次尝试用牛粪打窝啊，来搅拌均匀的搞一坨下去。哎呀！一口一个准，来去那边也搞一坨啊！我们今天为了验证这个效果，然后换2个窝点啊，在这边也打一坨。这个牛粪的话还是比较新鲜的啊，可能也就是前2天的。来下去，这条河的话我也钓过几次了啊，草鱼是有，但是很难钓得到，没见人钓得过。饵料的话就是正常的野钓饵料，看看今天能上什么鱼吧。来，打好了啊！现在把这里面的空气给它挤压一下。好，饵料已经准备好，就等鱼到锅里来。各位钓友，请问你们那里下雪了吗？我怎么感觉这么热啊？穿一件这个外套就感觉热得要死。哎呀，先脱了，然后咱们正式开竿啊！来，开启我们的第一竿，来走你。我们前期的话还是抽那个7714竿啊。今天的鱼竿的话还是一支3.9米啊，主线1.0，子线0.6。冬天的鱼力气不大啊，几斤的鱼应该是搞得上来。来口了兄弟们，哎，来中鱼。哎呦，开竿鱼永远是这个白条啊。上第一条鲫鱼下腹。差不多半个小时啊，来了我们的今天的第一位鲫鱼，来下个弧线。目前的话，一条鲫鱼的话还是看不出是不是牛粪的效果啊。那我们继续再钓。我们测试的这条河边上是有养了一群牛的啊，这个牛经常在这个河边吃草，然后那个牛粪经常有时候下雨的话会冲到河里面去。看来现在还没什么大鱼进窝啊，白条有点老，这个口有点轻，哎，这个也不是白条了，小鲫鱼，现在鲫鱼进窝了啊，是按道理的话，鲫鱼进窝的话是一群一群的啊，然后大鱼的话就慢慢的进来了。钓了不到1个小时的时候，旁边来了一个带着大嫂的大哥来钓鱼了。你那个位置我打了窝。就钓那个草边上，可以钓了。可以钓。对，我打了窝的。打过窝了。对，直接开钓。我这里已经上了2个鲫鱼了。哎，这叫可以呀。大哥也难得带大嫂出来钓一次鱼，我就把窝子让给他了。直接开钓就可以了，那已经窝都打好了的。刚好也让其他的钓友来试一下这个牛粪打窝有没有效果，来给你们看一下啊。大哥带着大嫂出来的，不知道你们羡不羡慕这种生活啊？哎，又有口了，来，我的个去，黄皮都起来了。咦，再中一尾小鲫鱼。什么鱼？鲫鱼是吧？大不大？旁边大哥也开始中鱼了啊。小的。不是说你那个窝里肯定发窝了的。大哥下去几竿就中了一个小鲫鱼啊！来，又有口了，来，好轻的口啊！这个冬季的鲫鱼口真的是太轻了。我手机没电了，大概有没有带充电宝啊？没有充电宝啊。没电的话就省着点用。这条什么鱼？这条够大哦，草鱼吗？大哥这边大概钓了半个小时吧，就来了一条大的啊。好像是条草鱼。什么鱼？草鱼啊，可以哦。看看大哥这杆子，我要不要给他喊扎呀？来，稳住，稳住，稳住！来，抄！哎，漂亮！我感觉这个牛粪还可以哦，这个野河钓草鱼的概率很低的哦。可以哦，这个不错，草鱼都钓得到。你是不是就钓的这个草边啊？哎，这个草边的。
这窝子打的还可以啊。看完大纲轮到我了，让它跑呀，帮我抄一下好吧？好，谢谢啊。我靠，我0.6的直线啊！哎呀，好大个啊！谢谢。哎呀，可以可以，开始跑一个大的，这个可以，开始就跑了一个大的，这里还是有，是吧？你这边深一点，那边稍微长一点。你那边浅一点，那边也有大鱼的。大哥那边牛粪打的多一点，开始就跑了一条大的，哎呀，这条搞上来了。后面又陆陆续续上了几条小鲫鱼啊，差一点点跑掉，哎呦，第二都收竿回家了哇，差不多了啊，现在5点钟，我们也准备收了。收竿喊了一个大板鲫，哎呀，可以啊，可以了，收了收了。哎呀，看一下渔获多少？3个小时。最后总结一下这个牛粪打窝啊，鱼口是一直不断的，然后钓了一个大鲤鱼，还跑了一个大的。还行啊，鲫鱼有10几个吧。大哥那边的话是上了几个鲫鱼和一个草鱼。大哥还不回去啊？我先回去了啊。还不错了，对面几个都打过。你慢慢钓。我就这一坨新鲜的，我预定了，我明天还要来。这里啊，你们不要跟我抢啊！嘴巴还在张啊，还在动哎。那吃红烧鲤鱼啊，反正我是不吃的。好的，是吧？对。